喂猫啊，千万不能太勤快，否则猫咪死得快。老话说得好，喂猫1天3顿饭，猫咪寿命减一半。但是喂猫3种水，猫咪就能长得健康又长寿。老一辈养猫的时候，都会在水中放入3样东西，无论你家的猫咪有多瘦，多么的难养，都会变成大胖猫，而且还不容易生病。你知道是哪3种水吗？养猫的家人一定要记得点赞收藏好，以防用的时候找不到了。今天呢，我就免费的告诉你，咱们就用2.5克的食盐、1克的小苏打、1克的红糖，混在1斤的清水中，经常给猫咪喝。这个配方既能够帮助猫咪去除体内的寄生虫，而且还可以调节猫咪的肠胃，让猫咪1年4季都健健康康的。另外咱们猫咪一定不能喂得太多，不能喂得太勤快，否则费钱又费猫。我们要知道，猫和人是不一样的，猫咪和人的饮食习惯呢也大不相同。每天只给猫咪吃1顿饭，就能够大大降低它们生病的风险。不过千万不要忘了，幼猫呢在3个月内是需要1天3顿精心喂养的，确保其生长发育。3个月到8个月期间呢，建议逐渐过渡到1天2顿。等到猫咪8个月以后接近成年了，这个时候呢，咱们再开始1天吃1顿，这样就可以大大降低猫咪患病的风险。最后一个我们养猫人最头疼的就是夏天猫咪身上寄生虫的问题。俗话说得好，6月不驱虫，7月蹭毛蹭。现在正是寄生虫以及虫卵的活跃期，很多养猫新手都认为只要给猫咪定期的洗澡就可以了。其实这个想法是错误的，经常洗澡不但去不掉虫子，而且更容易让猫咪导致一些皮肤问题。当咱们家的猫咪出现频繁的抓耳朵、挠脖子、来回的蹭痒，在地上来回的打滚，频繁啃咬自己身上某个部位，出现干吃不胖、频繁的掉毛、拉稀呕吐的时候，这些都是它体内外的寄生虫严重超标的信号，特别的危险。今天呢，我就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实用的驱虫好方法，自己在家呢花1-2块钱就可以轻松搞定。不管是猫咪体内外常见的虱子、跳蚤、螨虫类的虫卵，还是体内的蛔虫、线虫、绦虫等20多种寄生虫，都可以清除干净。它就是我自己的猫舍，包括我身边大型的宠物店都在悄悄使用的惠胜生物的惠利净，1瓶里边足足有100片，10斤以下的猫咪给它吃1片，20斤以上的吃2片，以此类推，每个月连续吃上5天就可以了。而且它是纯植物提取的配方，非常的温和，猫猫狗狗吃了以后不会有任何的不良反应。如果说这个惠利净你身边没有卖的，或者说怕买到仿冒的，我把正品链接放到我的主页橱窗了，点击我的头像就可以看到。学会的家长抓紧时间带回去给毛孩子用上吧。